抖音。杨敏，你在干嘛？补习啊。晚上请你吃饭。玩不。你喜欢什么样的男生啊？我喜欢不理我的男生。你看，你是单身，现在我也是单身了。这有什么好嘚瑟的？如果一年后我们还是单身，那我们就……你咒我？不是，杨敏，听我说。哎，杨敏，我帮你，我帮你。女生一个人挺不容易的。没想到你还要关心女生的一面吗？客气啥？搭把手的事。这没笑。怎么了？走起啊！充过网费？哎，好嘞。啊、对，我就是在网吧。啊，我来了，你在哪？我来了。你身份证不要了？谢谢啊。哎，烦死了。网吧里不能抽烟。让开。兄弟啊，有什么心事跟我说说呗。呼吸难过，心不停的颤抖。又来上网了，真……哎，我操！这破电脑，这破环境，看网页都蓝屏，这还有点说顶级配置，我顶你个顶呱呱呀！喂，亲爱的，哎，我开会呢。渣男。哎，对对对。嗯。哎呀，你压我头发了。哎，亲爱的，不是你想那回事。哎，不对不对。哎，爸，嗯，我在上班呢。老伴儿，赶紧洗澡了。你。哎，爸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笑什么笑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好，我是今天过来相亲的。你好。老公、啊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哎，你谁呀？哎，不是，有老婆你还过来相亲，人渣！老公可不是白叫的，走，跟我回家，走，回家，跟我回家。杨幂，你跟谁洗澡呢？我先是跟他洗，哎，不是，然后跟他，哎，不是你想的这样。林妹在洗脚，整点她。你们来，喝杯水。啊！我弟在这个网吧泡了一个月都没有回家，我今天必须把他抓回家。网管，我找。嗯，你找谁啊？啊，我找你小叔子。哎，不对，你看到咱弟了吗，宝贝？哎，又错了，我找。你想来找我的吧，老公。网管，给我充个网费。